我不知道这个声音能不能录进去，反正是特别响，有点刺耳了，我觉得。而且这个手把跟这个刹车拉杆都可以明显感觉到异响带来的震动，有点像海豚音。这现在可能是这辆车最大的一个槽点，目前来看。这样都会响，你说重刹之后没有什么改善。那之前那个 Z900，下完雨之后，它的刹车也会有异响。后来我就用那个碟盘清洗剂，然后清洗了一下碟盘，然后这个异响就消失了。还有后面的话，我也可以试试碟盘清洗剂，看来这种重刹增加磨合效果不明显，然后感觉反应这种感觉好像异响更严重了。哇，前刹异响，小提琴吗？无级小提琴，还是无级二胡？